妈，你感觉你这会儿好些了？我妈昨天晚上感冒有点严重，我到网上查了一下，说是用这个白萝卜、雪梨、红枣、冰糖、生姜熬成水喝上比较管用。我妈的，她这个主要症状就是咳嗽、头疼、发热。现在这个水开的，把这个倒上，先叫熬上半个小时。其实这个用砂锅熬出来的这个效果会更好，但是老家里面没有砂锅，用这个大铁锅先熬上，这个熬半个小时就可以了。妈，你感觉你这会儿好些了？说哈，今年这刀子感冒可重的很啊，那大人都找不出边道来，还说娃娃呢，娃娃可怜的感冒就能找出。你一早上都没吃饭的，我给你把这个熬，你先和上点，我看这个和上点管用的很。哎，你和上点了，我给你煮点饭吃的，我去给你买点药。家里我知道这还早就有些感冒药了，没去吃了，这都把那吃完了。妈，那你想吃啥饭呢？我让去煮上点。你给咱们泡的在这里没饭吃干，有面我不想吃。你不想吃面了？没事。先把米饭整上。我妈感冒了呢，还不能吃太辛辣的，给煮个清淡一点的，炒个白菜，或者是炒肉。切点白菜。切点豆腐。切点葱。切个红辣子搭配个颜色。半个小时时间到了，然后先把这个锅滤出来，给我妈凉饭。锅里面倒点红麻油。放点小葱，放点肥肠，放点鸡精。讲完这个凉好了，你赶紧和的起来吃饭。我先给你放到这啊，你起来和。饭好了吗？吃饭。肉好着了还不嫌吃啊？肉蛋不好的。拍照看谁能做软饭叫人吃的是吗？那你要把两个平时还是要搞，我没本事，说我们到外面闯去，我们到外面闯去，你在北山凤山炒肉到哪吃去呢？那我给你打个电话叫你给我叫个外卖就行吗？